今天我们来介绍葱油饼的做法。喜欢吃面食的我总喜欢做各种饼，加了油酥的饼可以拉丝，层次分明，口感绝对好。您需要准备以下这些食材，为了方便以后查阅，您也可以点赞收藏本视频。面粉，盐少许，色拉油少许。加60度温水拌成絮状。和成团，面团表面抹油，盖着松弛5分钟。将面团揉匀，平均分成8份，面团抹油，用盆扣40分钟。制作油酥，色拉油和猪油放碗中，隔水加热至猪油化成液体。加入面粉，搅拌均匀，呈流水状。取一个面团，用手压平，擀成薄薄的长方形，表面均匀抹上油酥。撒葱花和椒盐，从上向下卷好，卷成圆条。捏住里边，由内向外盘，收尾处压扁放在下面。成圆饼状。用手压扁，擀成圆饼。热锅冷油，将饼放入锅中，变色后翻面，烙好再次翻面，翻两次即可。技巧：油酥比例，色拉油、猪油、面粉1:1冒号一。好了，就到这吧，谢谢观看，欢迎订阅关注。